园林建设界，今天是在斗六镇公园的广场举行一次盛大的春节新年联欢大会。联欢大会由闯管区司令胡卫林主持，参加大会的有全县各乡镇所组成的龙灯、舞狮、高跳和国术等20多队。他们在大会中表演了精彩的节目以后，也在斗六镇各重要的街道游行，